会死骨髓这种讲法啊，像讲足强的人，你唔知啊？我要撕你的骨髓。我甲你骨髓，你叫他。对，你对见了，我要甲你，我要甲你拆下来吧。啊，你看狒狒演法，我要甲你拆下来。拆下来啦！我撕你的骨髓。输你啥物？输啥物？青林汤嘛吼。因为我唔惊食油啊，就是因为有迄个味。你唔过这足香的呢。伊的羊肉片哦，去哦，伊的药膳哦，甲压过。所以你即马食到的是甘甜的味。对。笑笑即马伫咧示范跳食落白的所在。来，笑笑，咱即马一个台语考验哦。你即马漱骨髓对无？漱煞了，用台语来形容你漱到的感觉。哦好。哎，来。安怎？